一位女士脱下外套，捡起一只受伤的鹰，把它送到医院。医生发现它的翅膀受伤了，不能飞了。这位女士决定把它带回家照顾它。她每天给它进行康复训练，喂它肉，养它，给它修剪指甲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他们的关系越来越紧密。鹰渐渐恢复了健康，经常在院子里走来走去。它甚至喜欢洗澡，还会唱歌来表达它的快乐。随着它的状况好转，他开始训练它飞行。经过一段时间的训练，鹰变得越来越擅长飞行了。这位女士决定把它放回野外，因为她知道自由的天空才是她真正的家。出乎意料的是，几个月后，这位女士在她家附近看到了一个鹰巢，里面有一只鹰和它的配偶，巢里是鸟蛋。不久之后，